应该是屁股，应该是屁股，我不知道哎，等一下，别着急，应该是，别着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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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塞！上来，哇塞，是屁股，还好，刚刚好，刚刚好，没超吧？我操！牛逼，没超！一摇就感觉是屁股，咚咚咚不停在摇头。门口真的有鱼啊！别吵了，你可不能吵啊！吵得都有。没到。啊，刚刚好50，没到，没过，刚刚好50。哇塞，好毒啊！牛逼！被我 GoPro 怼的正着，耶！这好像不是80吧？是吗？哇，这么放生！小 baby，未成年的小女孩。搞死了。
这条大。不行不行，这咋蹦不蹦？有可能。哇塞！有哎。从哪掉出来的？那个道那个船对。行了。你钓呀，肯定能钓到的，这里有鱼的，我跟你说。不小呢是吧？嗯。对。用什么钩钓的？就那个虫呀。那这条挺好的嘛。有。哎，有鱼了，拉，快拉，别着急，哎，过来，把线给我，递给我线。可以了，留着吧。来照。这么小就不照了，小的这样一起照，别动啊，别拉线了。对。你把那个钱就放那兜里边，这边上，哎，那边不是有吗？侧面啊。这个小的鱼那个最好吃。对。这放点啊，这个应该。这正吃正好。我妈的。这个可能就那个不到1磅哈。超市买的都差不多这么大了。这么大，给溜溜买的鱼。小的嫩。这么深呐？好新。哎，这个饵我饵还在里头。知道。干嘛呀？这样。照一下。我操！挺好的。这种吃的最好吃。给我来。没事。大，但是我这个竿太软了。这是个青竿。这是第5个。照。Musky 吧。Musky 吗？哎，不是小口，超级大小口。别急。哇塞！我操！可以呀，你今天一天。哦是。哇，超级大小狗，这条不要了，这条不要了，拍个照吧。拍个照。他说我老婆看了要说不去钓鱼了，我说今天有重要客户。哎呦，力气好大我操！我刚才这边都跳上去看好。对。还可以，没感觉那么大，但是力气大。又来了，我去，疯了！要抄吗？哎呦，这条也大。我去，哥给你录像。哎呦，这条比那条大。是吗？哎呦我去！我操！哇，这条大，这条比那条大多了。我操！差不多感觉。这条比那条大，这条肯定比那条大。Holy shit！你看又是勾到嘴边。哦，这
条比那条钓少了啊！你今天疯了！哇，这大呀！出来了，够瘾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来吧。小心手！不，你就最后拿2条鱼一起招就行了，不用再招。2条鱼。那个不是扔了吗？下一下。你下边那个都掉了。我这个好像是不是在下子儿？那个都掉了，下边那个坠子掉了。坠子啊，被他弄掉了。对啊，哇，这条挺大的，给我也找一找。少。来，你的鱼，我们俩合个影吧。阿姨，你给我们叫一下，我们3个人一起抓吧。来。不，你这样，不要，来，我告诉你，把这条再拿出来。对。哇，3条大的了，每一条都可以拿1张照了。不是你这样，每一条拿1条，来，这个给你，我再去拿。对，真的可以了。真的可以比赛了。真的，这个太猛了。哇，这个拿出来了。啊。不是，这样打，站起来，站起来。晒鱼。哎呀，他这条最大。来，你拿2条，你拿2条。哎呀，拿不住，挺费劲的。能拿得住吗？拿好了。吉米，你给他拍吧。好了，我来。好了。来我的手机，手机没踩到杆。哎，对，很好。我妈现在很专业，等会先放一下，我把这个转过来怎么放？哎呦，我的妈！双鱼临门。哇塞！太壮观了，这个。哎，这个很好，这个角度。背景。啊。往上拿，个儿大照一张。好，来，往上。我这样。站。我妈真的是。像我这辈子人手那么举着啊。我们做银行也能叫你。像我妈这样，对，很好。咱这个鱼阿姨都不用这么显，都能看出大来。你说哪儿有鱼？这里这晚上还行，白天没鱼。哎，来了。好漂亮啊！这里跑到我鱼窝里面干嘛？靠近了。加拿大的国鸟，是后来平安那啥。那这么说，这鸭子也是吃肉的呀？是啊，吃鱼啊。这是鲈米，哀嚎鸟，叫的不是。很多小破鱼，怪不得来这儿抓。还没踩上来。哇，这一猛。哇，大，这条大。哦 fuck！ 这迷你那边有的肯定有鱼的。这条紧。打开了。你这在下边呀，劲儿太大。
那背都给干废了。完了完了。